弗兰克的故事乍一看很离谱，事实上也的确很离谱。他的现实原型弗兰克·威廉·阿巴格内尔号称20世纪最非凡的骗子，也是举世闻名的安全顾问与支票设计者。电影对他传奇的人生经历基本做了还原，只是某些地方做了艺术加工。比如片中弗兰克自学2周便通过法考，现实远没有这么夸张。他足足经历了4个月的学习，报考3次才通过法考。至于原型人物的人生到底有多夸张，小生只能说电影剧本需要逻辑，但现实不需要。你是否想过，如果弗兰克不是一个天才，那这部影片会变成什么样呢？或许用另一部世界名著便能描述，那就是《悲惨世界》。剥去天才的光环与高智商犯罪等精彩情节，这部电影的本质就是一个提前跨入社会的懵懂少年，遭受现实毒打，经历幻灭与迷惘，最终误入歧途的故事。绝大多数媒体介绍本片时，都会将其归入剧情、传记、犯罪等类型，甚至贴上励志的标签。但除这些外，本片有一个非常突出且看上去略显矫情的属性：青春伤痕。这部影片深刻呈现了一个少年成长过程中所经历的惨痛，它足以唤起无数人的共情。依据荣格的人格理论，弗兰克无疑是表演型人格，胆大心细，观察力强，善于学习和交际。有趣的是，具有这种人格特质的角色小李子可没少演，但缺陷也很突出，那就是不甘枯燥，缺乏长期规划，以及最致命的内心高度敏感脆弱。主观因素之外，弗兰克的悲剧也少不了客观世界的影响。父亲是弗兰克的精神导师，教会他爱，赋予他永不服输的精神，但同时他偷机取巧，因偷税惹上官司，导致家道中落，还过早地将社会的残酷展现给单纯的儿子。母亲则极为势利，在家庭由奢入俭时，他可以为了个人的物质满足舍弃亲情与爱情，可同富贵而不能共患难。可以说，母亲对弗兰克的伤害是显性的，父亲对弗兰克的负面影响则是隐性而深刻的。更可怕的是资本与社会对落魄者冷眼旁观，即使他们真的需要帮助；对社会精英另眼相看，哪怕光鲜的皮囊之下包裹着龌龊的灵魂。家庭变故、恋人背叛刺伤了弗兰克敏感脆弱的内心，父母的言传身教以及资本主义的追名逐利又过早扭曲了他的世界观和价值观。弗兰克看似用聪明才智戏弄了全世界，但从一开始他便摸透了社会的残酷规则，服从于现实，迅速迷失在横流的物欲中，渴求一步登天，爬上月亮，险些走向癫狂与毁灭。正直善良的卡尔以类似父辈的身份给予弗兰克教导，校正他的三观，并在他陷入迷茫冲动时为他踩下刹车，得以冷静审视自己的人生。毫无疑问，弗兰克是幸运的，但不是每个人都能遇到自己生命中的卡尔，他们又会变成怎样呢？年少时，小生把猫鼠游戏当作商业娱乐电影，时至今日，小生更愿意将其归为青春期教育片。深夜无眠时，不妨想一想，弗兰克的故事是否发生在我们自己身上或身边？我们是该寻找卡尔，还是成为卡尔呢？